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大般若波罗蜜多经卷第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见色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受想行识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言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耳鼻舌身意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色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声香味触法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眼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耳鼻舌身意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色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声香味触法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眼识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耳鼻舌身意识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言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耳鼻舌身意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言出为缘所生诸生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耳鼻舌身意处为缘所生诸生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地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水火风空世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因缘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灯不见缘所缘缘真上缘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从缘所生诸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无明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心识名色流出受受爱去用生老死愁贪苦忧恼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欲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色界无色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不是波罗蜜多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境界安忍净净净律般若波罗蜜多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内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外空内外空空空大空生一空有为空无为空毕竟空无际空三空无边一空本性空自相空空相空一切法空不可得空无性空自性空无性自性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真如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法界法
法性不虚妄性不变异性平等性理身性法定法住实际虚空皆不相一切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念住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诊断是身住无根无力其等觉知法身道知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苦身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寂灭道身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善业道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无尽世界法尽诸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心福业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见性修行福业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经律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无量是无色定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八解脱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八生处九次第定十变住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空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无相无愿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切陀罗尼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切三摩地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极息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离垢地发光地焰慧地极难生地显前地圆心地不动地上慧地法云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无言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六尘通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佛势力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是无所谓是无碍见大智大悲大喜大圣十八佛不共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32法是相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法是随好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无妄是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恒住舍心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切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道相知一切相知一切相微妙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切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永法一切烦恼习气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欲流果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来不还阿罗汉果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度觉菩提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一切菩萨摩诃萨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诸佛无上正等菩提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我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见有情名者生者养者是故不得解若一生若通作者是作者起者是起者说者是说者知见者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有是因缘因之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故当愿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空与空相应不相应不观无相与无相相应不相应不观无缘与无缘相应不相应可以不舍利子空无相无缘皆无相应不相应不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如一切法自相空亦不观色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受想行识若相应若不相应是菩萨摩诃萨不观色与见机若相应若不相应可以不见见机故不观受想行识与见机若相应若不相应可以不见见机故不观色与后机若相应若不相应可以不见后机故不观受想行识与后机若相应若不相应可以不见后机故不观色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可以不见现
现在故，不观受想行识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不见现在故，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见机与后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见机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后机与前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后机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现在与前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现在与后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前机与后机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后机与前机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现在与前机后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前机后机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舍利子，三世空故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过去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过去，况观一切之于过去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未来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未来，况观一切之于未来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现在，况观一切之于现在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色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色，况观一切之于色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受想行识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受想行识，况观一切之于受想行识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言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言处，况观一切之于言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耳鼻舌身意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耳鼻舌身意处，况观一切之于耳鼻舌身意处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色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色处，况观一切之于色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声相行处相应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声相为触法处，况观一切之于声相为触法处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眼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眼界，况观一切之于眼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耳鼻舌身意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耳鼻舌身意界，况观一切之于耳鼻舌身意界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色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色界，况观一切之于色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声相为触法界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尚不见有声相为触法界，况观一切之于声相为触法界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
多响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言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言世界，况观一切之语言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虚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而彼舍身一世界，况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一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言出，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言出，况观一切之语言出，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一出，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而彼舍身一出，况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一出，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言出，为愿所生诸受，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言出，为愿所生诸受，况观一切之语言出，为愿所生诸受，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一出，为愿所生诸受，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而彼舍身一出，为愿所生诸受，况观一切之语而彼舍身一出，为愿所生诸受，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一切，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地界，况观一切之语地界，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水火风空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水火风空世界，况观一切之语水火风空世界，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因缘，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因缘，况观一切之语因缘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根无见缘所缘缘真少缘即受缘所生法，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缘无见缘所缘缘真上缘即受缘所生法，若观一切之语根无见缘所缘缘真少缘即从缘所生法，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无明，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无明，况观一切之语无明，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心生名色流出受安居有生老死愁贪苦忧恼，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心乃至老死愁贪苦忧恼，况观一切之语心乃至老死愁贪苦忧恼，若响应若不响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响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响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语不是波罗蜜多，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不是波罗蜜多，况观一切之语不是波罗蜜多，若响应若不响应，不观一切之语境界安忍境界静虑般若波罗蜜多，若响应若不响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境界安忍境界静虑般若波
波罗蜜多，空观一切智欲境界，安忍精进静虑，般若波罗蜜多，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内空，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内空，况观一切智与内空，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外空，内外空，空空大空，生一空，有为空无为空，毕竟空无际空，三空无边一空，本性空，自相空，共相空，一切法空，不可得空，无性空，自性空，无性自性空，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外空，乃至无性自性空，况观一切智与外空，乃至无性自性空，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十念诸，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十念诸，况观一切智与十念诸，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十正断十圣诸，无根无力七等觉知法身道智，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十正断乃至法身道智，况观一切智与十正断乃至法身道智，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苦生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苦生地，况观一切智与苦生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寂灭道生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寂灭道生地，况观一切智与寂灭道生地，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十经律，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十经律，况观一切智与十经律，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十无量十无色定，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十无量十无色定，况观一切智与十无量十无色定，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法解脱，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法解脱，况观一切智与法解脱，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法身处九智地定十念处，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法身处九智地定十念处，况观一切智与法身处九智地定十念处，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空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空解脱门，况观一切智与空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智与无相无愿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无相无愿解脱门，况观一切智与无相无愿解脱门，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智与一切陀罗尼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一切陀罗尼门，况观一切智与一切陀罗尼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圣地一切三摩地门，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一切三摩地门，况观一切智与一切三摩地门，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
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极悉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极悉地况观一切之于极悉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离垢地法光颜慧地极难生地显前地圆形地不动地三慧地法云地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离垢地乃至法云地况观一切之于离垢地乃至法云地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无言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无言况观一切之于无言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六神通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六神通况观一切之于六神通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佛势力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佛势力况观一切之于佛势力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是无所谓是无碍皆大慈大悲大喜大舍十法国不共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是无所谓乃至十法佛不共法若观一切之于是无所谓乃至十法佛不共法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32大士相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32大士相况观一切之于32大士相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80岁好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80岁好况观一切之于80岁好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无妄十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无妄十法况观一切之于无妄十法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恒住舍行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恒住舍行况观一切之于恒住舍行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一切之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一切之况观一切之于一切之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当相之一切相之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当相之一切相之况观一切之于当相之一切相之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佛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佛况观一切之于佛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一切之于菩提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上不见有菩提况观一切之于菩提若相应若不相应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语般若波罗蜜多相应不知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观一切之于佛若相应若不相应亦不观于
一切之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一切之即是佛，佛即是一切之故。不观一切之于菩提，若相应若不相应，不观菩提于一切之若相应若不相应，何以故？一切之即是菩提，菩提即是一切之故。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着色有，不着色非有，不着受想行识有，不着受想行识非有，不着色常，不着色无常，不着受想行识常，不着受想行识无常，不着色乐，不着色故，不着受想行识乐，不着受想行识故，不着色我，不着色无我，不着受想行识我，不着受想行识无我，不着色寂静，不着色不寂静，不着受想行识寂静，不着受想行识不寂静，不着色空，不着色不空，不着受想行识空，不着受想行识不空，不着色无相，不着色无相，不着受想行识无相，不着受想行识有相，不着色无缘，不着色有缘，不着受想行识无缘，不着受想行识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着言处有，不着言处非有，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有，不着耳鼻舌身意处非有，不着言处常，不着言处无常，不着耳鼻舌身意处常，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无常，不着言处乐，不着言处苦，不着耳鼻舌身意处乐，不着耳鼻舌身意处苦，不着言处我，不着言处无我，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我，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无我，不着言处寂静，不着言处寂静，不着耳鼻舌身意处寂静，不着耳鼻舌身意处不寂静，不着言处空，不着言处不空，不着耳鼻舌身意处空，不着耳鼻舌身意处不空，不着言处无相，不着言处有相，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无相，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有相，不着言处无缘，不着言处有缘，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无缘，不着耳鼻舌身意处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着色处有，不着色处非有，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有，不着声香味触法处非有，不着色处常，不着色处无常，不着声香味触法处常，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无常，不着色处乐，不着色处苦，不着声香味触法处乐，不着声香味触法处苦，不着色处我，不着色处无我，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我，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无我，不着色处寂静，不着色处不寂静，不着声香味触法处寂静，不着声香味触法处不寂静，不着色处空，不着色处不空，不着声香味触法处空，不着声香味触法处不空，不着色处无相，不着色处有相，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无相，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有相，不着色处无缘，不着色处有缘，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无缘，不着声香味触法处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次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着眼界有，不着眼界非有，不着耳鼻舌身意界有，不着耳鼻舌身意界非有，不着眼界常，不着眼界无常，不着耳鼻舌身意界常，不着耳鼻舌身意界无常，不着眼界乐，不着耳界苦，不着耳鼻舌身意界乐，不着耳鼻舌身意界苦，不着眼界我，不着眼
界无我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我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无我不作眼界寂静不作眼界不寂静不作而必舍身一切寂静不作而必舍身一切不寂静不作眼界空不作眼界不空不作而必舍身一切空不作而必舍身一切不空不作眼界无相不作眼界有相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无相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有相不作眼界无缘不作眼界有缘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无缘不作而必舍身一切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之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作舍戒有不作舍戒非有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有不作声香味触法界非有不作色界常不作色界无常不作声香味触法界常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无常不作色界乐不作色界苦不作声香味触法界乐不作声香味触法界苦不作色界我不作色界无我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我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无我不作色界寂静不作色界不寂静不作声香味触法界寂静不作声香味触法界不寂静不作色界空不作色界不空不作声香味触法界空不作声香味触法界不空不作色界无相不作色界有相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无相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有相不作色界无缘不作色界有缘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有缘不作声香味触法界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复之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不作眼界见不作眼识界非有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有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非有不作眼识界有不作眼识界无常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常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无常不作眼界乐不作眼识界苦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乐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苦不作眼识界我不作眼识界无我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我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无我不作眼识界寂静不作眼识界苦寂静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寂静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不寂静不作眼识界空不作眼识界不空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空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不空不作眼识界无相不作眼识界有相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无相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有相不作眼识界无缘不作眼识界有缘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无缘不作而必舍身一世界有缘舍利子诸菩萨摩诃萨修行般若波罗蜜多于如是法相应故当言于般若波罗蜜多相应当般若波罗蜜多经卷第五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梨尼地摩诃揭谛真尼揭谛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梨尼地摩诃揭谛真尼揭谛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梨尼地摩诃揭谛真尼揭谛